你有没有想过，一件好端端的白衣服，明明洗了无数次，怎么就越洗越黄？你甚至用了最贵的洗衣液、最强的漂白水，结果那团黄渍依然稳如泰山，纹丝不动，嘲笑你一脸无奈。更可怕的是，你送去干洗店，人家3天后还你一件白得发光的衣服，仿佛刚从天堂裁缝铺拿出来的。你问老板怎么做到的，他微微一笑，绝不多说。今天我们就来揭开这个干洗店死也不外传的秘密，而且我要告诉你，这个秘密的核心不是什么昂贵的进口药水，而是你厨房里、超市里，甚至你阿嬷家灶台上就有的几样东西。只要在水里加点它，那些陈年老黄质真的会在你眼前一点一点溶解消失。听起来像魔术，不，这是化学，是真真切切的科学，而且这背后的原理比你想象的要精彩10000倍。我们先从最根本的问题开始，白衣服为什么会变黄？你可能觉得答案很简单，脏了呗。但真相远比脏了复杂得多。科学家们发现，白衣服发黄至少有5大元凶，而且每一个都像个隐藏在暗处的刺客，防不胜防。第一个元凶叫做人体皮脂氧化。没错，你自己就是让白衣服变黄的头号嫌疑犯。人体每天会分泌大量的油脂和汗液，尤其是领口、腋下、袖口这些部位。这些油脂的主要成分是脂肪酸和角鲨烯，它们刚分泌出来的时候是无色的，你看不见也摸不到。但一旦接触空气中的氧气，这些脂肪酸就开始发生一种叫做氧化反应的变化。氧化后的脂肪酸会变成一种黄褐色的化合物，牢牢地嵌进衣服纤维里。这就是为什么你的白衬衫领口总是最先变黄，不是你脖子特别脏，而是那里的皮肤油脂最多，氧化最快。第二个元凶叫做蛋白质残留。你的汗水里不只有盐分，还有少量蛋白质。这些蛋白质附着在衣物纤维上，经过时间和温度的催化，会发生一种叫做梅纳反应的化学变化。没听过梅纳反应，你一定见过。烤面包为什么会变成金黄色？煎牛排为什么表面会焦糖化？那都是梅纳反应。简单说，就是蛋白质和糖在加热条件下产生的褐变反应。你的白衣服在阳光下晒，在烘干机里烘，其实就相当于在慢烤那些残留的蛋白质，让它们一点一点变黄变褐。第三个元凶更加隐蔽，叫做荧光增白剂衰退。这个你可能从来没听说过。事实上，你买到的绝大多数白色衣物，它们之所以看起来那么白、那么亮，并不是因为布料本身是纯白的，而是因为厂商在生产过程中往布料里添加了一种叫做荧光增白剂的化学物质。这种东西的原理非常巧妙，它能够吸收紫外线，然后将其转化为可见的蓝紫色光发射出来。我们人眼看到的白其实是所有光的混合，而布料本身往往会偏黄。荧光增白剂发出的蓝紫色光刚好补偿了这个偏黄，让你觉得衣服白得耀眼。但问题是，这种增白剂会随着洗涤次数的增加而逐渐流失和分解。当增白剂消耗殆尽，衣服的底色就暴露出来了，那个底色就是黄黄的。所以你会发现，新买的白衣服前几个月白得像雪，半年后就开始暗沉，1年后就彻底黄了。这不是衣服变脏了，而是它的美颜滤镜消失了。第四个元凶叫做水质矿物沉积。如果你住在水质偏硬的地区，自来水里的钙离子和镁离子就会在洗涤过程中与洗衣液中的皂基结合，形成一种叫做皂垢的不溶性沉淀物。这些皂垢是灰白色的，一层一层的附着在衣物纤维表面。刚开始你可能觉得衣服只是不够亮白，但随着皂垢越积越厚，衣服就会显得发灰发黄。而且这种皂垢非常顽固，普通的清水根本洗不掉，越洗反而越多。第五个元凶也是最被忽视的一个，叫做存放环境氧化。你以为衣服洗干净挂在衣柜里就安全了吗？大错特错。衣柜里的空气并非真空，氧气会持续作用于衣物纤维，尤其是棉质和丝质的白衣服，它们的天然纤维结构中含有大量的羟基。这些羟基在氧气和微量水分的共同作用下，
会缓慢地发生氧化变黄。这就是为什么你有些白衣服明明只穿过一次就收起来了，半年后拿出来却发现已经黄了一大片，它不是自己变脏了，而是在衣柜里被氧气慢慢煮熟了。好，现在我们知道了5大元凶，那么问题来了，既然原因这么复杂，为什么干洗店就能轻松搞定？他们到底用了什么神仙手法？这里就要讲到干洗店的核心秘密了。很多人以为干洗就是不用水洗，用什么高科技机器震一震就干净了，这是天大的误解。所谓干洗，其实是用有机溶剂代替水来清洗衣物。早期干洗店用的溶剂是四氯乙烯，这东西对油脂的溶解能力极强，能把你衣服纤维深处的氧化油脂统统溶解带走。但四氯乙烯有毒，对环境不友好，现在很多地方已经在逐步淘汰。不过，干洗店处理白衣服发黄，靠得远不止干洗溶剂，真正的杀手锏是他们的预处理流程。你送去的黄渍白衣服，老板拿到手第一件事，不是扔进干洗机，而是仔细检查黄渍的位置和程度，然后针对性的进行预处理。而这个预处理用的东西，才是干洗店真正的命脉。好，接下来就是本期最核心的部分，我要告诉你，干洗店预处理白衣发黄最常用的几种秘密武器，而这些武器你在家完全可以自己操作。第一种秘密武器，小苏打。没错，就是你厨房里用来发面包、除冰箱异味的那个碳酸氢钠。小苏打是一种弱碱性物质，溶于水后会产生碳酸根离子，这些离子能够与衣物纤维上氧化后的脂肪酸发生皂化反应。简单说，就是把那些黄色的氧化油脂变成肥皂，然后溶解在水里冲走。具体操作非常简单，取一盆温水，温度大约在40到50度之间，加入3到4大汤匙的小苏打，搅拌均匀，然后把发黄的白衣服完全浸泡进去。浸泡时间至少2个小时，如果黄渍特别严重，可以泡一整夜。第二天拿出来正常洗涤，你会发现黄渍明显淡了许多，甚至彻底消失。但小苏打有个局限，它对付氧化油脂很有效，但对付蛋白质类、黄质和梅纳反应产生的顽固褐变就力不从心了。这时候就需要第二种秘密武器登场。第二种秘密武器，双氧水，化学名叫过氧化氢。干洗店处理顽固黄质时，双氧水几乎是必备的。它的原理是通过释放活性氧来氧化分解那些已经变色的有机物。你可能会问，衣服已经被氧化变黄了，再用氧化剂不是越氧化越黄吗？这是个非常好的问题。答案在于氧化程度的不同。衣物上的黄质是部分氧化的产物，那些氧化中间体恰好是有色的，而双氧水提供的是深度氧化，它能把这些有色的中间体继续氧化分解成无色的小分子，最终变成二氧化碳和水。这就好比一块木头烧到一半变成黑炭，看起来又黑又丑，但如果你继续烧下去，黑炭最终会变成灰白色的灰烬，道理是一样的。操作方法也不难，去药局买一瓶浓度 3% 的医用双氧水，这个浓度对衣物纤维很安全。取一盆温水，加入大约200毫升的双氧水，再加入2汤匙小苏打。注意，小苏打和双氧水搭配使用会产生协同效应，效果比单独使用任何一种都要强很多。把衣服泡进去，浸泡1到3个小时，然后正常洗涤。这个组合对付领口、腋下那些陈年老黄渍特别有效。第三种秘密武器，很多人可能猜不到，竟然是白醋。是的，白醋。我知道你在想什么，白醋是酸性的，小苏打是碱性的，这两不是死对头吗？放在一起不就中和了吗？没错，所以白醋和小苏打不能同时使用。白醋的用法是单独使用，或者在小苏打处理之后作为最后一步的收尾剂。白醋的妙处在于3点。第一，醋酸能够溶解水质矿物沉积，也就是前面说的皂垢。钙皂和镁皂在酸性条件下会被分解，重新变成可溶性的钙盐和脂肪酸，被水冲走。第二，白醋能够中和衣物纤维上残留的碱性洗衣液，让纤维恢复到微酸性的天然状态。棉纤维在微酸环境下会更加柔软蓬松，光线折射更均匀，看起来就会更白更亮。第三，也是最神奇的一点，
醋酸能帮助固定衣物的颜色和光泽，防止进一步褪色发黄。操作方法就是在最后一次漂洗时，在清水中加入大约半杯白醋，把衣服在里面浸泡15到20分钟，然后轻轻拧干晾晒。不用担心衣服会有醋味，晾干后醋酸会完全挥发，一点味道都不会留下。第4种秘密武器是柠檬汁加日晒，这是一个非常古老的漂白方法，欧洲的洗衣服们在中世纪就在用了。原理是柠檬汁中的柠檬酸含维生素 C 都是天然的还原剂，能够把部分氧化变色的纤维还原回来，而阳光中的紫外线则提供了额外的漂白能量。具体做法就是把柠檬切开几支，把柠檬汁涂抹在黄渍部位，然后把衣服摊开放在阳光下晒1到2个小时。阳光加柠檬酸的双重作用能让很多顽固黄渍明显褪色，但要注意，这个方法只适用于纯棉和亚麻等天然纤维，丝绸和羊毛不能用，紫外线会损伤它们的蛋白质纤维。第5种秘密武器可能是所有方法中最强力的一种，叫做氧系漂白剂。注意，我说的不是氯系漂白剂，这两者的区别至关重要。氯系漂白剂就是我们常说的84消毒液，它的主要成分是次氯酸钠。这东西虽然漂白力极强，但它对衣物纤维的破坏也是毁灭性的。长期使用氯系漂白剂，衣服会变得又薄又脆，而且次氯酸钠的残留物反而会加速衣物发黄，所以很多人越用84消毒液，衣服反而越来越黄，越来越烂，就是这个原因。而氧系漂白剂完全不同，它的主要成分是过碳酸钠，也就是碳酸钠和过氧化氢的结合体。溶于水后会释放出碳酸钠和过氧化氢，一个提供碱性环境，一个提供活性氧，两者协同工作，既能分解油脂，又能漂白色素，而且对衣物纤维几乎没有损伤。干洗店处理白衣发黄最常用的就是这种氧系漂白剂，很多干洗店老板只是不告诉你而已。你去超市或者网络上搜过碳酸钠或者氧系漂白粉，很容易就能买到。使用方法也很简单，取一盆60度左右的热水，加入2到3汤匙氧系漂白粉，搅拌至完全溶解，然后把发黄的衣物完全浸入。这里有个关键细节，水温一定要够高，过碳酸钠在40度以下的水中分解速度很慢，活性氧释放不足，效果会大打折扣。60度是最佳温度，既能充分激发漂白效果，又不至于烫坏大多数衣物纤维。浸泡2到4个小时，甚至可以泡1夜，然后正常洗涤，对付那些放在衣柜里发黄好几年的古董级白衣服，这个方法的效果堪称神奇。好了，5种秘密武器都告诉你了，但光知道方法还不够，我还要教你一个干洗店绝对不会告诉你的终极组合拳。这是一套完整的白衣服复白流程，按照顺序操作，几乎可以对付任何程度的黄渍。第一步，先用温水加小苏打浸泡2小时，软化和分解氧化油脂层。第二步，捞出衣服，轻轻拧掉水分，然后在黄渍严重的部位直接撒上氧系漂白粉，用手指轻轻揉搓，让漂白粉渗透进纤维。第三步，再把衣服放入60度热水加氧系漂白粉的溶液中，浸泡3到4个小时。第四步，捞出衣服，放入洗衣机正常洗涤。第5步，也是画龙点睛的一步，在最后一次漂洗时加入半杯白醋，浸泡15分钟后拧干。最后，如果天气好，把衣服翻面，在阳光下晾晒。翻面是为了防止阳光直射正面导致纤维老化，而背面朝外晒，既能利用紫外线的杀菌漂白效果，又能保护衣服正面。这一套流程下来，你会发现效果惊人，那些你以为这辈子都洗不掉的黄渍，真的就这样溶解消失了，而你花的成本可能还不到去干洗店一次费用的1/10。接下来我们再深入聊聊一些更进阶的知识和常见误区，因为我发现很多人在处理白衣服的时候犯的错比做对的事还多。第一个大误区就是越热的水洗得越干净，错，这要分情况。如果你的白衣服沾了血渍或者蛋液这类蛋白质污渍，千万不能用热水，蛋白质遇热会凝固变性，就像煮鸡蛋一样，一旦凝固在显微里，就再也洗不出来了。处理蛋白质类污渍，一定要先用冷水浸泡冲洗，
让蛋白质溶解出来，然后再用温水加洗涤剂清洗。只有处理油脂类污渍和使用氧系漂白剂时，才需要较高的水温。第二个大误区是洗衣液放越多，洗得越干净，大错特错。洗衣液过量不仅不会洗得更干净，反而会在衣物纤维上留下大量残留物。这些残留的表面活性剂和化学添加物在空气中氧化后，就会变成一层黄膜。很多人觉得衣服越洗越黄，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洗衣液用太多了。正确的做法是按照洗衣液瓶身上标注的建议用量，甚至可以略微减少一点，宁可少放一点，多漂洗一次，也不要多放一滴。第三个大误区是直接把漂白剂倒在衣服上，无论是氯系还是氧系漂白剂，都不能直接倒在干燥的衣物上。高浓度的漂白剂局部接触会导致纤维严重损伤，甚至出现白斑或破洞。正确的做法永远是先把漂白剂完全溶解在水中，然后再把衣物放进去，让漂白剂均匀分布，才能均匀漂白。第四个大误区就是白衣服可以和任何衣服一起洗，千万不要，白衣服一定要单独洗，哪怕是浅色衣物，也可能在洗涤过程中释放微量染料，附着在白衣服上，你肉眼看不出来，但经过多次累积，白衣服就会慢慢变得暗沉发灰。这也是很多人的白衣服穿了几个月就没有那么白了的重要原因之一。再来聊聊不同材质白衣服的保养重点。棉质白衣服是最常见的，也是最容易发黄的。因为棉纤维是天然的植物纤维，含有大量的纤维素，而纤维素中的羟基非常容易被氧化。保养棉质白衣的关键是每次洗完一定要彻底漂洗干净，然后在半阴凉的地方晾晒，不要长时间暴晒。紫外线虽然有漂白作用，但长时间照射会加速纤维素的氧化降解，让衣服又黄又脆。涤纶也就是聚酯纤维的白衣服相对比较耐黄，因为涤纶是合成纤维，化学稳定性比棉好很多。但涤纶有个致命弱点，就是特别容易吸附油脂，一旦油脂渗透进涤纶纤维内部，用普通洗衣液很难洗掉。这也是为什么很多涤纶白 T 恤穿久了，领口和腋下会有一层油亮亮的黄渍。处理涤纶的黄渍，最有效的方法就是用小苏打加洗碗精。洗碗精是专门设计来分解油脂的，配合小苏打的碱性环境，能有效渗透涤纶纤维，把深层油脂带出来。至于真丝白衣服，那就要格外小心了。真丝的主要成分是蚕丝蛋白，它非常娇嫩，不能用碱性洗剂，不能用氯系漂白剂，不能用高温水，不能用力搓揉。处理真丝白衣的发黄，最安全的方法是用低浓度的白醋水浸泡，或者用专门的真丝洗剂。如果黄渍严重，建议还是送专业的干洗店处理，因为真丝一旦损伤，几乎无法修复。最后，我们来聊聊预防。与其事后费力除黄，不如事前做好防护。第一，白衣服穿完后尽快洗涤，不要堆放在脏衣篮里好几天，时间越长，汗渍和油脂的氧化程度越深，越难清除。第二，洗完的白衣服一定要完全晾干后再收进衣柜，潮湿的环境会加速纤维氧化和霉菌滋生，这都是导致发黄的帮凶。第三，长期不穿的白衣服，在存放前可以用保鲜袋或者真空袋密封起来，隔绝氧气。如果条件允许，可以在袋子里放一小包硅胶干燥剂，吸收多余的水分。第四，每隔3到4个月，把存放的白衣服拿出来通风晾晒一次，然后重新密封，这样可以防止衣柜中累积的微量酸性气体持续侵蚀纤维。第五，也是一个小诀窍，在存放白衣服的区域放一块白色粉笔，粉笔的主要成分是碳酸钙，它有很强的吸湿能力，能保持衣柜环境干燥，而且粉笔是碱性的，可以中和空气中的微量酸性物质，保护衣物纤维不被酸蚀变黄。说到这里，我还想分享一个在欧洲非常流行，但在亚洲鲜为人知的古法。在荷兰和比利时的乡间，至今仍有老太太用牛奶浸泡法来保养他们传家的白色亚麻桌布和床单。做法就是把牛奶和清水按照1:4的比例混合，然后把白色织物泡在里面一整夜，
第二天取出，用清水漂洗干净，晾干。牛奶中的酪蛋白和乳酸能够温和地分解纤维上的氧化物，同时为纤维补充一层天然的蛋白质保护膜，让织物更加柔软洁白。这个方法对古老的天然纤维特别有效，但对于现代合成纤维就没什么必要了。另外，在日本有一种叫做酸素系漂白剂的产品，其实就是我们前面说的氧系漂白剂。日本的主妇们几乎家家户户都备着一袋，用来定期保养白色衣物和毛巾。他们的做法通常是每隔2到3周做一次氧漂浸泡，用50到60度的热水溶解1到2汤匙的过碳酸钠，把白衣物泡30分钟到1小时，然后正常洗涤。这种定期维护的方式能够在黄渍形成之前就把它消灭在萌芽状态，让白衣服始终保持如新的亮白。与其等到黄渍顽固了再花大力气去除，不如养成定期养漂的好习惯。好啦，聊了这么多，让我们最后做一个总结。白衣服发黄的5大元凶分别是皮质氧化、蛋白质残留、荧光增白剂衰退、水质、矿物沉积和存放环境氧化。而对付它们的5大秘密武器分别是小苏打、双氧水、白醋、柠檬汁加日晒以及终极神器氧系漂白剂。记住终极组合拳的步骤，先小苏打温水浸泡，再氧系漂白粉热水浸泡，最后白醋漂洗收尾。这3步组合几乎可以对付 95% 以上的黄渍问题。你会发现这些东西没有一样是什么昂贵的专业药剂，小苏打、白醋、双氧水、过碳酸钠、柠檬都是平价到不行的日常用品，但正是这些不起眼的东西背后却蕴含着深刻的化学原理，酸碱中和、氧化还原、皂化反应、梅纳反应逆转，这些听起来高深的概念，其实每天都在你的洗衣盆里上演。所以下次当你看着衣柜里那件发黄的白衬衫叹气时，不要急着扔掉它，也不用花大价钱送干洗店，走进你的厨房，打开你的橱柜，那些拯救你白衣服的秘密武器就在那里安静地等着你。而干洗店老板之所以对你笑而不答，因为他们知道，一旦你学会了这些，你就再也不需要他们了。